上色拼接针织毛衣，这件针织毛衣呢，它种了很多种颜色，背面的话呢是全黑的，它只有正面是有撞色的色块，这边呢它是做一个微高领的设计，侧边有 V 字形开叉口，中高压直筒长裤，这件是一个西装布料的材质，偏厚的布料，它不会透光，这件非常舒适，绑羊绒弹性宽版围巾，围巾它的弹力非常的好，而且很舒适，整个毛茸茸的，这条围巾上面就是一个简约的字母刺绣，那其他就是纯素色。